弟兄姊妹早安，我们今天再次来到上帝的面前，不管昨天发生什么，每一早晨都是新的，不是我们的愿望而已，不是我们觉得期待一切都会变得美好，不是因为我们的想，而是因为圣经神说了，每一早晨都是新的，神说每一早晨都是新的，那就是新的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今天早晨让我们一起活在神为我们预备的新的日子的里面，让我们成为一个更新的人，把昨天一切都抛在背后，因为我们的神大过一切，不管昨天过去有什么，对神来讲，在耶稣基督里就是新的。主啊，我们感谢何等的美好，有很多我们过去的懊悔错误，但是你的恩典，你的大能，让我们能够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，帮助今天早晨我们再次到你面前，我们抬头望你，不管昨天发生什么，或许我们做了很愚蠢的事，做了错误的决定，发生了一些让我们遭到伤害损失的事，但是主，我们感谢你，在耶稣基督里，这都有新的开始，新的未来。主啊，我们今天就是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，
继续往你所给我们的标杆继续往前奔跑。今天我们就定义与你同行，与你同行，亲近你，与你对齐，让我们的心跟你对齐，我们的情感跟你对齐，我们的意志跟你对齐，让我们把我们的失败软弱交托给你，跟你交换，让你的丰盛、你的得胜、你的美好、你的丰富充满在我们的当中，在我们的里面代替一切的失败、软弱、黑暗。谢谢我们的主，有你真好。下面我们要读你的话，求你赐福我们领受了你的话语，祷告奉靠耶稣的名，阿们，阿们。今天我们的经文在耶利米书四十章一到十六节，十六节。我们知道耶利米三十九章记载的就是巴比伦攻陷的耶路撒冷，当然这个结局，是很让人悲伤的事情。犹太人在巴比伦攻陷耶路撒冷之后，那以色列国正式亡国了。那北国以色列，在主前721年就已经被亚述灭掉了。那么，而南国犹大呢，一直到主前586年，才被巴比伦灭掉。至此，北国、南国都正式灭亡了。那么看起来，好像神所做的计划，从亚伯拉罕呼召一人、一族、一国的计划，好像。失败了，好像神的计划终结了，好像神失败了。那么但是感谢主啊，整个圣经没有停在耶利米三十九章，还有耶利米四十章、四十一章、四十二章、四十三章，还要继续的往前。感谢主，人会失败，但是上帝永不失败。所以弟兄姊妹，透过圣经，我们也一起来到神的面前。人会失败，神永远不会失败，所以你我会失败，而且败得一塌糊涂，败得凄凄惨惨，就像以色列人一样，完全的耶路撒冷，不但圣殿被拆毁，整个耶路撒冷也被攻陷，等等这些国家都灭亡了。或许有人你觉得某些事情好像已经完了，结束了，以色列都已经亡国了，还有什么好讲的吗？不，弟兄姊妹，我们的神永不失败，他在你身上的计划永远不会失败。人会失败，我们相信的不是我们不是信我们能够得胜，而是我们相信神必然得胜。不但相信神会在万事上，在别人身上得胜，我们今天也相信神在我们身上是得胜的。我们不但相信神的旨意会完成在宇宙，在其他人身上，我们也一样相信神的旨意会完成在我们这个人的身上。感谢主，弟兄姊妹，我们今天来到神的面前，我们紧紧地抓住神。是的，我们会失败。我再强调，弟兄姊妹，我们今天一起来宣告，一起来紧紧地抓住神啊！你在我身上的计划一定会成功，你在我身上旨意也会成功，不是我能，是你能。谢谢主，以色列人会失败，但是上帝的计划会成功，上帝仍然会得胜。赞美主，我们感谢主。所以继续了今天耶利米书。没有耶利米没有结束在三十九章，耶路撒冷被攻陷，而是继续四十章、四十一章、四十二章。那今天的经文四十章跟四十一章，这两章是一个完整一段的经文，是记载，特别记载在犹大耶路撒冷沦陷之后，那犹太的整个的情况跟局势，那。在犹大灭亡之后，整个以色列犹大地出现了一个新的形势，那么也就是原有的权贵啦，那些贵族啦，上层人士，原来的统治，所谓的治理阶层呢，或者是掌握那些一切资源的那些人呢，不管是大商家啦，大店铺啊，有人呢，就像这个大地主啊，整条街都是他的啊，这些人呢，都被俘虏到巴比伦去了。
而留下来的呢，都是当你都是原来是地上最穷的啦，这个一生这个赤贫啊，一无所有的，最软弱、最贫穷的那些人，这些人留在耶路撒冷，而为了免于犹太人的经济陷于整个瘫痪里，巴比伦就把土地分配给原来无地可供可耕的平民呢、啊，在39:10说啊。护卫长尼布撒拉旦却将民中毫无所有的穷人留在犹大地，当时给他们葡萄园和田地，看到没有？弟兄姊妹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知道吗？神有时候透过环境来做一个财富的转移，透过某一种重大的变动，重新调整整个的次序。调整整个的的原来的局势，让整个都变了。那所以你可以看到，所以有一句过去有一个叫做财富的转移。所以弟兄姊妹，神有的是办法。就像举一个最疫情带来好像是一个灾难，但是疫情也为了许多人创造了过去所不能有的机会跟环境，你知道吗？每一个大的局势变动，就会有某一种重新洗牌。那感谢主，那神答应在末后的时代，神会财富的转移，会让万国的财宝运来成为神国来所使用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对我们来讲，我们明白那句话，万事都互相效力，叫爱神的人得益处，叫爱神的。所以我们不用看环境，我们也不用担心环境，只要我们爱神，不管什么环境都会成为爱神的人的益处。弟兄姊妹，你只要掌握到这个，因为整个改变上帝自有一个预备在这里面。神看到吗？原来在耶路撒冷，原来那些掌权的，那些因着某些不公不义，甚至因着某些原因，或者是只是因为他出生的家庭比较好，他出生就含着金汤匙，没有干嘛，他就拥有了大便的财富。其实有些这些是不公不义的，有些人奋斗了一辈子的努力，只不过仍然穷无立锥之地。那是在这种的，如果没有一个大的变动，这种局势啊，这种是不会松动，不会改变的。所以有人怎么样也翻不了身。但是某种状况，上帝重新大洗牌，让所有的次序重新再来，让大地恢复它的公平正义等等这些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对基督徒来讲，我们不用担心，比如说现在世界的局势啊、疫情啊，甚至两岸的紧张的关系。我不是说这些都没有影响，我们会影响，但是上帝给我们最大的力量，万事包含你所最担心的事，这那些包含你所觉得最可怕的事，就像以色列人一样，哇，敌军攻来了，这个巴比伦攻陷了耶路撒冷，哇，那是多么可怕的事。但这些事，连包括这样的事，都成为那些爱神的人得益处。那些原来最贫穷的人，重新原来不可能有土地的，现在突然之间，他们拥有了大片的土地，上帝可以耕种的地方。而权力的结构也开始改变。那么这里巴比伦指派了基大利在5作为省长。5耶利米还没有回去，护卫长说啊，你可以回到沙班的孙子亚西干的儿子基大利那里，现在巴比伦王立他做犹太省议的省长。所以基大利被巴比伦立为省长。省长，我们知道这个沙班边的并不是皇室的后裔啊，不是后人，所以呢，如果不是这样的一个变动，基大利不可能成为省长。所以你知道吗？有时候神透过某些震动打破原有的结构，让某一些不可能的人突然脱颖而出。弟兄姊妹，所以你要相信，
神正在调动万有，为爱神的人来铺路、来预备。神用过你们公司的某一个结构的改变，或某一个情况的改变，重新让某神属神的人能够脱颖而出，脱颖而出。那愿上帝帮助我们，在这种局势混乱的时候，让我们的眼目不要被环境所打败。特别这些日子的局势，让我们都忧心忡忡。不管前景，未来的，有人说，今年、明年的，经济状况会越来越不好，等等，世界的局势会越来越紧张，两岸的关系会越来越严峻，是，这些都是事实。但是感谢主，就像犹太，这时候一个大的变动，上帝正要使我们脱颖而出。一个爱神的人，万事都会为我们来效力。奉主的名，弟兄姊妹，你今天要紧紧抓住你现在公司发生的事，现在你在产业界里面发生的事，这个大环境发生的事，正在为属神的人效力，好叫爱神的人得着益处，得着益处。那我们感谢主，那这就是我们的信心。从读圣经，我们更清楚的能够来看见。那当然，耶利米书四十章，里面，除了这个里面，另外，最主要的讲到两个人了。两个人，第一个当然就是耶利米本身了。那么在耶路撒冷被攻陷之后呢，那耶利米的遭遇怎么样子呢？耶利米原来是被以色列人，因为他的投降巴比伦的这种的论调，被关在监狱里面，而且是要虐待他，不给他吃，不给他喝，让他就是受苦啊，被关在那边。那现在耶利米，耶路撒冷攻陷，耶利米的结局也遭遇怎么样子呢？那我们看到经文里面说啊，巴比伦呢把耶利米视为朋友。认为他的论调或他的说法，帮助在成功的攻陷耶路撒冷这件事上产生了一定重要的作用啊。所以第二节，护卫长将耶利米叫来，对他说：“耶和华你的神曾说要降这祸于此地，耶和华使这祸临到，照他所说的行了。因为你们得罪耶和华，没有听从他的话，所以这事临到我们。”所以弟兄姊妹，暂时先停在这里。那连这一个不认识神的这个巴比伦的这个护卫长尼布撒拉旦，都讲了那么一句那么属灵的话。那你们，因为你们得罪了耶和华，没有听从他的话，所以这事临到你们。弟兄姊妹，不要让没有神的人反而来教导我们这些所谓信耶稣的人。这些没有信耶稣的人，他都懂得这些事情的遭遇是因为你们没有听从耶和华的神的话，没有听从他的话，所以这是临到你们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求主恩待我们，会不会有一些事临到我们是因为我们没有听从神的话？不要怨天，不要尤人，不要怪东怪西，没有别的原因。可能这些事临到你，一个原因就是没有听从耶和华的话，这才是真正原因。所以对我们来讲，你只有一件事，就是回转到神的面前，重新调整。以色列人要改变他的命运，没有别的，不是做这个做那个，只有一个，就是回转到神的面前。所以呢，那么巴比伦人这个护卫长对耶利米非常的礼遇，然后呢，就把耶利米释放了，并且给他自由的选择。选择什么？第四节，现在我解开你手上的链子，你若看与我同往巴比伦去，就可以去，我必厚待你。你若看与我同往巴比伦去不好，就不必去。看啊，全地在你面前，你以为哪里美好，哪里可以，只管上哪里去吧。好吧，弟兄姊妹，看见吗？在这里，巴比伦人对他非常的礼遇，给了耶利米一个自由。你要去巴比伦可以，你要留在迦南地原来地方也可以，也可以。哇，对耶利米，就是一个好像他付了代价，现在他得到付出的代价，现在有了回收了。但是其实从人来想，我们来看，但是耶利米
可以选择去巴比伦，也可以留在迦南。那么耶利米怎么选择呢？第六节，耶利米就到米斯巴见亚西干的儿子基大利，在那里住在境内剩下的民众，现在民众。那么，我们看到耶利米没有最后选择，仍然留在犹大本地上面。你知道耶利米其实，是被犹大人很大的伤，因为他做先知的预告，结果犹太人敌视他，因为耶利米按照神的话宣告要劝犹太人要投降巴比伦，而这种话实在是很难说的，因为这些话是有卖国通敌之嫌的，所以他选择留在犹太本土，是要时刻活在敌视他的人的当中。所以其实耶利米最好选择就去巴比伦，因为他是巴比伦反而会善待他。可是耶利米选择要和这时受苦的百姓在一起，他选择留在本地，跟那些最贫穷、最受惊吓、在最绝望的那些百姓的当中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耶利米的选择给我们有很大的一个学习。你要知道了，作为先知，地上的国家民族并不是他首要的考虑。耶利米他所说的都只有一件事，就是传讲神的话，让百姓能够明白听见神的话。所以耶利米说的好像是在替巴比伦说话，好像是说了一个用现代话叫做最不正确的话。今天在台湾，我们如果讲某一些话，你会知道那个是很政治不正确的。耶利米却在这里讲了一个政治最不正确的话。当然，那可是耶利米为什么要讲这些？他不是，你要知道耶利米他所讲的只有一个，就是讲神要他说的。所以你要明白，耶利米不是替巴比伦说话，不是站在巴比，不是他的意识形态或是他的颜色是什么颜色，而他是讲，他只有一个颜色，就是上帝的颜色，地上其他的颜色都不是，他只有一个颜色，就是上帝。所以他服侍的不是巴比伦，而是天地的主，天地的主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你一定要明白，一个基督徒啊，牧师今天顺便讲一点有关基督徒你如何面对政治，如何面对地上我们的国家民族我们的百姓。今天牧师站在圣经的立场，我要告诉大家的弟兄姊妹，我们彼此劝勉，你要知道基督徒第一个是天国的子民，第二个才是地上国度的子民。我在讲，在我们的第一是上帝天国，第二才是地上的国。如果要比方这么讲嘛，你是要你我住在台北，当然我是属台北，但是我更大的是属于中华民国，我是属于台湾。所以你要明白吗？所以我效忠的，当然我第一个的感情，我第一个对象，第一个就是我在台北市，但是我最终的更高的是这个国家，不是台北市。所以我效忠的不会是台北市长，我效忠的是中华民国。从比方说你懂吗？地上的国不过是一个地上的国，神才是宇宙最大的神。所以我们最终的是上帝，上帝是上帝，而不是地上的国。所以我第一个我要说的不是根据地上，而是根据天上。基督徒对我们来讲，我们的价值判断选择
都是以神为念，以神为中心。所以就像我留当年我留美国或是要回台湾，我想的是神，我判断的，我考虑的不是我的发展、我的前途或是其他，而是上帝，而是上帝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耶利米给我们看见，他说的就是上帝，而神的话就是他唯一的。不管这个话可能会得罪人，这个话可能会非常的政治不正确，但是我们不是要讲政治正确的话，我们要讲上帝的话。耶利米讲的是上帝的话，不是政治正确的话。而事实上，今天的经文证明耶利米的话才是对的。那些政治正确的话都过去，那些从前讲政治正确的话的人都被俘虏到巴比伦去了。神的话才是永远的，神才是决定一切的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们感谢主，我们基督徒在地上活的最重要的就是依靠神，依靠神，遵行神的道，让耶利米成为我们的榜样。即使为了说神的话而跟别人的意见或者是立场不同，但是基督徒我们是以神为中心，而你以神的话为中心，你就必立得住，你就必立得住。那么这些当年讲那些政治正确话的人都现在都不在了，现在都被俘虏了，而耶利米呢，在第四节却必被后代，而且全地都在你面前。真正的得胜，最终的得胜在上帝那里。愿上帝祝福我们。主啊，我们感谢你，透过今天耶利米这一段的话，这一段圣经，我们有很多的学习。感谢主，万事都互相效力，叫爱神的得益处。我们今天宣告，不管我们办公室发生什么，或我们政治台湾的局势发生什么，或世界有什么，主啊，我们只要在主的里面，万事都会为我们来效力。感谢主，这些都要成为我们的祝福。我们活的是依靠神而活，所以主啊，我们的价值、我们的判断、我们的选择，不是跟随世人，不是跟随着那些主流意思想、主流意见，或者是政治，所谓的政治正确。让我们跟随的是上帝你自己，只有你的话才是长久立定的，你的话你才是永远的国。赞美你，主，我们今天在这里，我们领受你的话语，让我们学像耶利米一样，我们必然得胜。主啊，你必然把后代、把全地摆在你爱你的百姓的面前。感谢祷告，奉靠耶稣的名，阿们。